下一位。大家好，我是时代力量。你那边最近蛮多人离开的耶，要切割还是要合作？麻烦表态清楚一点好吗？你是猪队友吗？提名是这样提的吗？拜托，如果真的要冲康的话，我就提一堆不够格的人出来选。但是我的策略不是这样，我就是找最好的人出来选。可是你很多老战友都走了啊。本来一个党就应该坚守自己的价值底线，也许有些人会离开，但我们现在情况是越来越多人加入我们，响应我们。我们收到有人提问说，你们高喊的居住正义请问是什么？那我想先请问各位评审一个问题，你们名下房子有超过两栋吗？那又怎样？每一个人都有权利住一个安心的房子，如果有些人没地方住，有的人有很多房子却没在住，你们觉得这样公平吗？你不觉得你自己太理想化了吗？那我们做政治不是为了理想，是为什么？对我来说，理想是用来坚持的，已经太多人妥协了。好，那把这件背心穿上，站着讲看看。台湾就是台湾，没有别的名字。要穿，我只穿这一件。刚刚那个医生都穿了啊。那你希望政治人物的背后是财团吗？还是你希望他的背后是每个人跟你站在一起？那我问你，从一开始社运到从政到现在，你敢说你没有变吗？我的热情一直都没有变。四年前你看我在社运现场大声呼喊，现在你看我在国会、在议会质询这个政府，我做的都是同一件事情。这样你们还会跟一般人站在一起吗？你们会不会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？但是我就是一般人啊，我不是正二代、富二代、有钱有资源那种人。今天我能够走进立法院，是因为各行各业的你们相信一般人能够为自己要的生活发声，而不是把权力交到权贵的手中，关起门来黑箱作业。我们都希望台湾是一个独立国家，但我觉得更重要的是，让台湾成为人民能够自己做主的国家，让每一个人都有权利参与决定自己的未来，而不是让一小群人决定所有事情。那哪有办法？